OK，那延伸下来，下一个问题就是什么是对的人？对的人讲的就是理念相同，价值观相同，方向一致，这叫做对的人。那你一定会知道他的理念、你们的信仰、你们的价值观、你们的兴趣以及你们的志向，你们的有没有共同愿景？你们有相同才会一起往前走，你们才会在一起是一个打拼的团队跟伙伴。那你怎么知道他是或不是呢？很简单，就是说你说的东西他有没有兴趣。这就好像说你喜欢篮球，那你跟你朋友去约打篮球，他都不喜欢打篮球，他喜欢打羽毛球，他喜欢打桌球，他喜欢跑步，没有人喜欢打篮球，你就知道你们的志趣不相同了吗？这很难分辨吗？不难吧？好，所以呢，这就是志趣相投啦。你要先找志趣相投的，就好比说，再举一个例啦，你喜欢研究股票，那你旁边的人如果也喜欢研究股票，你们一定会谈得很起劲。啊，搞不好一整个晚上都不睡觉，就一直在那边聊股票、聊心得啊，然后会互相交换名牌啊，自己的投资心得，自己觉得你会赚钱的方法，你们一定会聊得很愉快，聊得很开心的。所以志趣相投是什么呢？就是当你聊到一件事情的时候，大家眼睛会发亮啊，然后大家就很投入啊，这就是一种志趣相投对的人。那么在公司里面呢，你会有对的人，也意味着就是你在做的这些事情也是他感兴趣的。然后他甚至他可能会直接问你说，哎，请问我可不可以加入你的专案？我觉得这好像很有趣诶。这时候你只需要打开你的心，就是说，好啊，来吧，好，我们一起来做。志趣相投的人在一起做事情那个进度会非常的快，你不用拉，也不用推，也不用去催促，基本上大家都会自动自发的去把事情做好。我喜欢找对人跟我一起搭档，我不会勉强别人来跟我搭档。这也是我在这么多年来跟团队工作的时候呢，我会辨识出你只是员工，还是你是我的伙伴搭档。伙伴搭档做事情就是我们做这个，哎，好啊，我们就来做了，然后东西就开始弄了。会不会成是靠努力，但他有没有兴趣跟你一起做，这个你会看得到那个热情。热情是拿得出来，是展现得出来的那没有热情，你也就会知道说我们要做这个我好累我好像不行你就会发现他会找借口了，他不是去找方法就提供给大家参考。对的人很多的事情就会很快。